欢迎我们暂缓12年国教学生会的同学们来演出这个12年国教大风吹。各位家长，大家好！恭喜各位家长，我们伟大的政府推出了12年国教免试入学的德政，恭喜各位都成为第一届的家长白老鼠。12年国教是一个非常伟大的德政，社会上竟然有这么多人都有反对的意见，一定是政府宣导不够，大家不了解才会这样。为了让大家更了解这个伟大的德政，我们呢现在请这些白老鼠们出来现身说法。我们的教育部用心良苦，为了让同学们能够五育并进，发展均衡，所以过去只考学科这样太偏差，同学们只想要念书，只知道念书，不知道要跑跑跳跳，体适呢不知道要学音乐，弹钢琴，拉小提琴，不知道要画画。所以呢，为了让大家都能够五育均衡，教育部想出一招。各位看到我们的这个志愿考的成绩，会考现在只占30分，也就是我们传统的考试占30分。均衡学习就是体适能、艺术、美术，大家总共占18分。这样呢，每一位同学就会样样学习，样样专精，会读书，又会拉小提琴，又会跑步，成为一个完美的人。现在呢，各位看，这个是蒋小宁。蒋小宁呢，这个小朋友在学校呢，成绩中上 ，PR84 是怎么样呢？按照现在教育部公布的，就是基础级。好，那因为呢，均衡学习，各位都知道，在学校里，体能、美术、音乐，谁敢让你不及格呢？所以每一个人都是满分。那这个蒋小宁呢，现在就要想。教育部呢，大家都很多同分，那怎么办呢？教育部要想出一个新的招数。这个时候呢，一个可以得到诺贝尔的伟大发明就诞生了，就是我们的志愿序评比。志愿序评比是什么呢？各位白老鼠家长一定要听清楚，因为这个伟大的发明史无前例，前无古人，后无来者，古今中外就此一家，别无分号。所以现在我们要跟大家解释什么叫做志愿序。好，蒋小宁为了配合政府的政策，不去挤明星高中，他就想他家里附近有3个高中，第一个是 A 高中，他觉得是他最好的高中，他就填 A 高中。所以呢，他现在呢要跟马英九来比分数。A 高中呢，各位看，会考呢，马英九成绩不是太好，他 PR 只有50分，但是在伟大的双级制度之下 ，PR 50分跟 PR 84分是同分，后面都是同分。那比什么呢？只好比高中志愿序。结果呢，马英九跟蒋小宁都同样填 A 高中当第一志愿，2个人都是30分，同分的人这么多，怎么办？只好抽签咯。倒霉的蒋小宁没抽到，很凄惨，他就只好落到第2个高中。他就只好到他的第2志愿 B 高中去。B 高中呢遇到马29呢成绩更差 ，PR 40分，但是很抱歉，40分还是跟 PR 80分同分。那怎么办呢？就只好继续比志愿序。但是马29呢，因为他成绩不好，他就把 B 高中填为他的第1志愿，所以他的 B 高中志愿序他拿到30分。可怜的蒋小宁，他现在的高中的 B 高中，他因为志愿序被扣分 ，B 高中只剩下27分。结果可怜的蒋小宁又怎么样？他又没上 B 高中，只好再往
西高中走。各位，看看这个西高中，西高中他遇到谁？他遇到马三九。马三九很可怜，他 PR 就刚刚好35分，只有过基础，差点就带加强，但是没关系，因为我们只有3等级，所以呢 PR 35还是跟我们蒋小玲的 PR 84分同分。那接下来比什么呢？比志愿训。可怜的蒋小玲 ，A 没上 ，B 没上 ，C 呢？C 高中它只剩下24分，因为每一个志愿序没上就被扣3分。好，结果呢，马三九很识相，他就填西高中当第1志愿，当30分。蒋小玲，可怜的蒋小玲，她就没有学校念。现在蒋小玲哭了。他家里附近3个学校他上不了，可能被迫要到偏远、离家非常远的地方去上学。各位同学，蒋小玲是谁？